六点半，欢迎收看超级大赢家，我是范英华。今天加权指数开高走低，本来涨的这个点数蛮多的，最后面竟然只小涨了7点，收在了9041点，那么量的部分还不到1000亿哦。那么今天整个指数的部分哦，好像后继无力的感觉，但是盘面上还是有这个强势的个股，包括之前跌升的华亚科。华亚科大家一度很惊险，想说哇，这个涨停怎么锁不住？但最后面还是锁回去咯，今天量也蛮多的。那么接下来到底要看谁呢？瓶盖股当中的话，大力光今天表现也是哦，这个一把罩的，但是整个盘是怎么来进一步的观察？我们赶快邀请到是万通国际投顾的曾分析师丁超，丁老师您好。啊，易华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丁老师，你看我们今天这个强棒的个股蛮多的，对不对？对。金融也起来了，大力光啊，像是什么瑞仪呢、红准哦，昨天虽然弱一些，但是今天也都不错。对。那么这华亚科整个低润都被带动了。对。台北股市还是没有看头吗？今天为什么整个指数还是开高走低的感觉啊？这算是蛮正常的。嗯。因为这个指数啊，它是一个跌升反弹，哦，它是所走这个第四拐点，就是负乖离过大，它距离这个月线跟季线这两条线是向下，是空头，嗯哼，那比较遥远的时候，它会往这个月线或者是季线来靠近，所以这个是一个技术面的一个修正。那昨天的成交量原本就不太够啊，昨天就已经少一些了哈，就比之前那一天大跌1400亿少了非常多。那今天开盘之后啊，我们就发现这今天的成交量甚至还会比昨天还低，所以连续两天的低量啊，这个是断定为确实是一个跌升反弹，而绝对不是 V 型反转啊，绝对不是 V 型。这连接到中国股市其实也是一样，中国股市它也不是 V 型反转，因为它成交量它在往上反弹的时候也是没有带量，所以在技术分析里面啊，昨天丁超已经跟各位谈过了，就是既然8170跌破之前的一个整理平台啊，8170到啊9170点到9204点这个整理平台跌破，那跌破在技术分析里面这个地方就是颈线了，未来来讲就是一个颈线，也就是反弹之后比较大的一个卖压所在。嗯，那当然不一定会到这里大家才会卖，因为这边是一个指数，可是个股啊相对于这个位置来讲，有的比较强，它会有些主力它就会先站在卖方啊，它不一定会看指数，有些股票它弹得比较快，或者是他们有其他的一个换股的动作，他们就会先卖出去，所以那个点位只是一个参考。当然也有可能啊反弹更高一点啊，就是在整个趋势下来，万点下来跌了1000多点反弹啊，例如像这个0.382、0.5或者这个怎么样的一个反弹都有可能。但是毕竟这是一个模拟啊，我们对于这个未来的变数我们不知道，所以我觉得说在反弹当中的话，我们还是要且看且走啊。那至于这个8750点会不会再跌破，现在没有任何的证据，没有任何的迹象显示不会跌破啊，我找不出一个原因。那你可能会认为说，哎，希腊的这个整个借款哈，第三度的一个纾困哈，那这个好像有一点啊，有一点这个得到一些这个结论。那事实上我认为是这样子哈，这不是没有结论的问题，这是有点算是勒索了哈。我想是以德国为主的哈，就是有18个欧元区的国家哈，包含希腊是19个国家，还有包含的欧盟国家也是有28个国家。那他们为了不希望啊难看啊欧盟解体哈，就是根据马斯崔克条约哈，1999年成立，然后2002年成立的这个欧盟，那开始发行的欧元。那为了爱面子啊，所以以德国为首哈，我几乎是认为应该是18国联军的，不是8国联军的，来勒索希腊啊，这个是对希腊是非常耻辱的一天啊。我认为那个合约的内容是非常耻辱的，当然希腊最后应该也是最后还是不得不答应了，因为他们不答应的话，他们就要跳到爱琴海了，准备去喝西北风了哈，因为他们准备没有办法，完全无力，没有办法回天了。希腊如果没有妥协的话，我想希腊这个国家会烂到底哈。这个是我还是建议希腊要妥协的，因为没办法，谁知道他们以前那么爱花钱，对不对？以前那么过那么好，过这么舒服的日子，然后一直借钱来度日子，对不对？
啊，这个是纾困嘛，哈，就纾困的部分。那我认为这件事情我们先摆着啊，先摆着，那不再讨论这件事情，因为从上个礼拜或是以前一直受这个消息面情绪的影响，对不对？那我们先摆着，也就是因为这个希腊的事情慢慢的有点减缓，所以呢，整个欧美股市急速的反映出来这样的利空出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操作的话，我们已经不是关心希腊的问题了，我们应该关心到从这个礼拜开始美国的超级财报周，就是上市公司要开始公布上一季的季报，还有台湾一样要顺势要公布财报哈，那开始有一些上市公司要准备举办这个法人说明会啊，例如像台积电在礼拜四就要开始召开了法人说明会哈，所以要回到基本面的操作啊，回到基本面来，那也回到了技术面来。那回到技术面来讲的话，很简单哈，技术面的反弹就是先站在卖方。我昨天已经讲过了，先在卖方。我昨天在这边也是跟各位讲过了哈，包含我在早上哈。早上大概十点多连线的时候我也讲过了哈，上证二叉要把它卖出哈，我们昨天收盘的时候就先卖了哈，然后沪深的二叉也是先卖，因为你想想看到一个指数的跌升反弹弹了四成呢，我昨天一直在讲说很难想象说怎么会有股票在两天时间里面可以让我们赚四成，我到哪里去找到这种股市，在地球上竟然会有这种股市，你知道吗？在一个跌升两天时间呢，再从32块可以涨到了四成，超过四成，而且在两天时间完成，100万可以赚40万，1000万可以赚400万，不借钱的，不融资的，不融资就这么厉害了。那你说的沪深二叉也是一样啊，也是从这一次的低点啊，涨上去也将近四成，你想想看，涨了四成。那上证的二叉哈，它是连接上证180嘛？那上证180，我昨天讲过啦，从高点11815点回撤到7807点，那反弹以后，它当然要靠近那个下降月线嘛。可是一定有人要先卖啊，像我这种人就要先卖啊，因为月线还没有靠近的时候，我们就认为反弹已经快四成的，像这个指数啊，反弹大概两成多啦，那当然二叉当然是两倍嘛，所以。上证180，这是180档，是全指股嘞，这个是全指股，不是这不是创业板或是中小板，它是属于全指股啊，或者是像上证的50一样啊，像台湾的50一样啊，台湾50档 ETF 也是最大的50档全指股，那上证180代表180档最大的全指股啊，在上海挂牌的180档最重要的，那里面都全指股啊，那反弹以后要不要先卖？当然要先卖啊，你如果没有先卖。它不可能做 V 型反转嘛，它不可能这样急速下来就急速出去嘛，所以要先卖啊。那既然我在操作上面，你会发现哈，你看啊，丁超在做股票，很多人也会觉得说，我们为什么动作这么快，好像忽多忽空。做股票本来就要忽多忽空啊，本来就是要忽多忽空啊。它不是一个涨势啊，它不是每天都在涨啊，不是一个波段行情啊。如果今天是一个多头的波段行情，我当然不忽多忽空啊，我当然就是做多一直加码上去啊，或者是它一个是一个跌势，我当然就是一路上的加码放空。可是它是一个整理盘呢，今天大盘是一个非常受到消息面的跳动点，非常剧烈的整理盘。整理盘我不忽多忽空，那我要干嘛？我当呆子啊，我赚了不走，然后又掉下来，赚了不走又掉下来，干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的做法当然就是在一个整理区的位置，例如说现在大盘是在进入了8750点到9170点这个地方的区间，因为它已经破了下降颈线了，那颈线跌破了以后，就是它就是很你最好的情况只是在这边做一个整理而已啊，就是9170到这个8750点位移了嘛，之前是9500到9170嘛，那这个箱型已经灌破嘛，那灌破以后就往下降一格嘛，那降一格假设8170再灌破就往下再降一格嘛，那没有任何证据显示8750不会跌破啊，没有一个人可以跟你讲是不会跌破，如果有一定是硬凹的嘛，像前一阵子啊9170那时候啊，
我看电视上也很多分析师啊，我也不喜欢讲啊，你知道，一直说9170、9200是低点啊，对不对？不是大家跟你讲是低点嘛，说是支撑多强啊，啊，结果还不是贯破。那再往前不是说9500也是低点吗？大家嘛低点，我可以跟你讲，有些人哈、哦、一辈子都是做多的啦，就算跌到了8500，它也是低点的、啊，8000点一码是低点的、啊，永远都低点，因为我以前从那个9300哈空到3900啊。2008年的时候啊，那一阵子半年时间其实跌得很快、啊，跌了5000点，我就一路放空啊。我也看到很多人一直在讲低点啊，结果跌了5000点，不用猜啦，低点不是用猜出来的，是用做出来的。所以我说做股票要有买进有卖出嘛，有卖出有买进嘛，股票换钞票，钞票换股票。那最近很多人都很，大家很喜欢操作 ETF 嘛，我发现整个台北股市里面 ETF。今天不到1000亿的成交量啊，如果扣掉 ETF 的话，今天成交量搞不好不到900亿，应该是800多亿而已，你知道吗 ？ETF 现在的贡献量非常大，成交量很大很大，所以我发现投资朋友很有兴趣。那我个人来讲，我也是爱上了这个 ETF 啊，因为它波动大，我就最喜欢这样，我就最喜欢，因为我们做股票，我们不借钱，不融资的、啊，那不融资，原本我就是主张要开放。无限量涨跌的，没有涨跌幅的，我喜欢没有涨跌幅的市场。可是现在目前台湾还有10%的涨跌幅啊。那可是，那大陆股市的话，它有时候跳动点更大，你知道吗？更大，而且又开放了这个上证的二叉啦，这种两倍数的，哇，两倍数这种没有涨跌幅的，我们喜欢我们非常的喜欢。那当然是我知道说，因为成交量很大，当冲客也很多啊，所以丁超也跟各位讲哈。反弹的卖点哈，你一定这个东西啊不好做的，你不要以为哈它是一个反弹以后就要创下历史新高，你不要搞错了，我没骗你啊。反弹的卖点，回撤的买点呢？我们做股票哈，认为它是一个整理区，整理区本来就有卖点跟买点，例如像上证的二叉，跟沪深的二叉，你说短线来卖点，昨天就是一个卖点。不是昨天的早盘、啊、也不是今天的早盘，是昨天的收盘价那个时候就是一个卖点，你那个地方应该要把它卖掉，你卖掉可以赚40%。昨天呢、哦，不是今天呢、哦，我昨天就讲过了。那短线的一个卖点，但是它又有一个中线的一个卖点，例如说，好，昨天的高点，今天回撤下来，会进入了另外一个短线的买点，那短线的买点又要在整理之后。他要做好几次一个反弹嘛，那反弹之后未来的另外一个卖点，另外一个卖点会比昨天的卖点再更高，这个就是一个整个趋势的一个律动嘛。那你不要以为说，哎，中国股市干预以后呢，啊，派出了这个公安出来，他就一定会就直接啊上海的综合指数就又到5000点了，你门都没有，窗户两个，你以为你是谁啊？不要这样想啊，做股票千万不要意气用事。你就算派解放军来啊，我还是这样做，我可以没有骗你，我不可能认为中国股市跌下去一刀切，然后就一刀涨，不可能有这种事情发生，因为套牢的人太多了，怎么可能一次把它解决掉呢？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不要乱听消息面，所以在操作上一定要有律动，要有价差，要有价差就是未来上证二叉未来的卖点在哪里，而这一次拉回的买点在哪里，沪深二叉未来的卖点在哪里。那这次拉回的买点在哪里？那包含了原上证、FB 上证，还有 FH 沪深，还有 CFA 五十，这个就是连结上证180的，这个就连结上证180的，原上证也是一样。所以大部分这些股票都是连结重要的一个全职股。那其中啊，我把它挑出6档啊，最近比较热门的，而且投资朋友比较少、比较喜欢操作的6档股票。这6档股票哈，我认为啊，我需要帮助大家了，因为很多人在操作这个乱做嘛，乱听消息面，就跟中国大妈一样，以为股市啊反弹上去就不会跌。今天台湾的很多股市啊，台北股市很多股票不是涨上去又跌下来了？为什么会跌下来？同亨为什么会跌停板？你以为同亨是谁？同亨是月球人是不是？他可以上月球是不是？任何一档股票涨多一定会崩盘，这是规定的，历史上以来从来没有例外，我没有看过一档股票从来不会崩的。宏达电最好都会崩盘的，1300都会崩盘的。
所以任何的股票涨多它一定会跌的，保证一定会跌的。你利多再多也没有用了，不要一直听那些你再多的利多也没有，因为它已经反应完了嘛，它把今年度的所有利多都拿出来给你了嘛，它股价已经反映到明年去了，像同亨它股票价格已经反映到明年去了，明年的业绩全部都已经反映在股票价格129.5反映出来了嘛，那反映出来当然就是崩盘啊，这还有什么好讨论的，我对于股票是没有任何感情的，我可以跟你讲，所以像这种趋势向下的股票是没完没了，像同亨啊还有很多股票会没完没了，我没有骗你，你反弹起来你没有卖真的是很麻烦。那我当然我今天最主要不是讲同亨啊，我也不是在跟各位讲什么2455的全新开低走高啦不是讲这个，我只是告诉各位千万不要开玩笑，如果你的股票反弹起来没有处理，后面没有人可以保证8750是低点。那这张图表我希望各位看到节目以后可以打电话到公司来跟我索取跟我索取，因为你反弹一定要卖的卖点，这一定要卖，它不会绝对不会过高点，那这一次拉回的买点，那喜欢操作 ETF 的话可以好好的利用等一下时间广告内容那我们先把时间交还给主播，谢谢。好，我们等一下还有更多的分析，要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万通国际证券投顾，正派、热诚、专业，精准掌握趋势方向与时机，替投资人看守好每次进出点。服务专线02-7725-9668，02-7725-9668。你今天吃了什么？你运动了吗？每天疯传的健康资讯多到爆，危言耸听，真假难辨，到底哪一个才是对的？不要轻忽小问题，魔鬼藏在细节里。专业顾问团队守护健康大小事。我是雅芳，八八健康有方，让您健康 N 次方。5月11号起，周一到周五每天晚上9点，三立财经台、三立新闻网同步播出。一身凉商机，威力不可小觑。错过刚刚这则新闻吗？待到这里，爱看几次就看几次。你有第一手消息要爆料吗？只要随时随地拿起手机。啊！明星卖萌大集合，谁能比我可爱呢？掌握第一手偶像动态。只是个小人物。追踪最新的剧情发展。哇！跟我一起发了三立。请上网搜寻三立新闻网。妈妈，蚊子咬我。每次孩子被蚊子咬，我都帮他擦金冠。金冠正养消炎液，您值得信赖的止痒专家。你今天吃了什么？你运动了吗？每天疯传的健康资讯多到爆，危言耸听，真假难辨，到底哪一个才是对的？不要轻忽小问题，魔鬼藏在细节里。专业顾问团队守护健康大小事。我是雅芳，八八健康有方，让您健康 N 次方。5月11号起，周一到周五每天晚上9点，三立财经台、三立新闻网同步播出。为什么又要回去加班？到底是工作重要还是我重要？我。什么都不重要，健康最重要。葡萄王田七灵芝王精华液，灵芝固体质，田七补体力，双重保护力。喝完去加班，下班再带他去看电影。身体好，一切都会好。葡萄王田七灵芝王精华液。大赢家哦，这个丁老师，现阶段来说的话，上证现在开始哦，现在回到这个平盘附近哦，但今天深圳还蛮强的，始终维持在红盘的格局哦。你刚刚也说跟陆股联动这个 ETF 做起来比较刺激，波动度比较大，对。可是到底怎么挑选？我现阶段来说的话，怎么操作比较好？技术面操作，技术面，因为像今天呢，创业板跟中小板比较强，因为它是属于小型股，就像上柜的股票。对。那今天全职股比较弱，是。像上证50、上证180，那上证380就比较强，那中小型股，那刚刚你讲到的是就是沪深指数，对，深骏这边的也比较强，因为它基本上比较也有一些比较小型的股票，都有联动。那我觉得是这样我们看这个图表，好，为什么一定要用技术面？你看
这个上证二叉哈，它之前过高点，这边过了这个高点，这边再过了这个高点，连续两次过这个高点，但是它的负乖正乖离是往下掉，掉一次，掉两次，掉三次，所以这个是一个背离，这个地方就是假突破，所以是空在这里，所以当初啊，我们为什么放空？六月九号为什么放空它？这个是68.25嘞，不要开玩笑嘞，几乎是空到最高嘞，空到最高点了。那崩盘下来以后，这段就不用练了啦。那它到达的负乖离高达了43.59，这完全 oversold 嘛。那超卖之后，你想想看，这个头部这么大，它怎么可能会做V型反转出去？你就算是派解放进来都不会这样做啊。所以我们只是预期说未来它的一个幅度会这么大，但是它不是分一次上去啊。所以为什么要先卖？为什么昨天要先卖？你看到我们空下来以后，我们也把它买上来，对不对？这个放空的嘛，这六月九号的放空的，然后七月九号的买上去嘛，这买到几乎是32到34嘞，那不是开玩笑的嘞。你想想看，在两天时间，两个工作天啊，礼拜五我们不是放假吗？礼拜五不能算啊，那不是工作天啊，我们又没开盘，我们只有用两个工作天。安呢呢，有时候觉得我就觉得不可思议，怎么会有这么精彩的一个市场可以让我们玩呢？那你还做台积电、联电干什么呢？还做台泥、亚泥啊？当然你要做也可以的，我没有意见的。你看多精彩！那可是你昨天如果没有卖掉，今天一掉就是10%。上证二叉啦，什么沪深二叉都一样，都跌下来。那当然它是经过了一个整理，它是反弹之后整理。那压下来要不要再买？当然要买啊，当然要买啊，因为它后面还有更大的幅度要准备要出来，但是绝对不是V型反转，丁超已经讲过了。所以也就是为什么有在操作 ETF 的，我不是鼓励你没有做要来做这个啊，我是说如果你现在有在操作 ETF 的，因为这很精彩的吧，上证二叉两倍的嘛，连结180的嘛，沪深二叉连结300的嘛，沪深300连结这一块啊，原上证这元大宝来发行的嘛 ，FB 上证富邦发行的嘛 ，FH 沪深嘛，还有 CFA 在新加坡挂牌的嘛，这50档而已嘛，所以你看看未来的卖点到底在哪里？啊，买点又在哪里？这次下去要站在买方哦，买点。所以我讲过了啊，做股票是这样的，要靠执行力，不是意志力啊。很多人做股票做输了以后就一直抱着嘛，反正总有一天会解套嘛。我常常看到很多投资朋友就是这样，买卖股票哈，输了以后就是说总有一天会解套。如果是这样的话，真的是这股票就没，那就没在乎了啦。我还讲股票不是这样做的，股票市场如果你反弹你不卖哈，它也是会再跌下来的。所以我常常讲说，电行三线800点主张的是执行力嘛，我们不是跟你比意志力的嘛。你执行力比意志力是要重要100倍耶，100倍还算客气的，有时候讲1000倍、10000倍都可以，不是靠意志力跟他拼的嘛。股票做错没什么可耻的，我认为做错不可耻啊，比较可耻的是哈，一错再错了，死不认错，意气用事，自以为是，一厢情愿。当然我不是骂你啦，我是骂别人啦，不是骂你啦，那你都没有错啦，投资朋友。如果你不会做的话，我建议你啦，一手三档就好了啦。做股票做多没有用啦，最佳猛打赏啦。你看这一次我们这主攻的两档股票，上证二叉跟沪深二叉，一档涨 40%， 一档涨 38% 啦。连我自己都觉得很，怎么可能这么厉害、欸、真的就是这么厉害，而且昨天把它卖了。今天掉10%下来，那跌下来能不能再买？当然能再买啊！所以我说，能守能空，能攻能守嘛，多空操作嘛，最佳猛打赏了、啊。那个差点都练错了，你看投资朋友要好好利用机会啦。这个要打你啊，我跟你讲啦，你早来晚来，你嘛是要来啦。你刚刚在看我节目不好啦，给了时间的是的，嘛袂讲给了时间啦。你参加你也在看啦，不你嘛看你也无啊，投资朋友。请问一下，我盘中做的动作是不是你没有？
啊，你为什么没有？因为我跟你不是很熟，你知道吗？我跟你不熟嘞，我跟你不行嘞。你是跟马英九比较熟，跟我不熟嘞。我跟你不熟，你怎么有办法跟得上我的动作？我昨天把上证二叉卖掉，沪深二叉卖掉，收盘价卖掉。投资朋友，今天跌了10%，那我今天又做了什么样动作？明天又要做什么动作？投资朋友，是不是你要跟上我的脚步？是不是应该这样做比较理想一点？好，我跟各位讲哈，这个图表还是要跟各位讲一下哈。在你还没有来找我之前，你至少要先找到这些股票嘛。这六档股票都是热门股，反弹之后一定要卖，保证要卖，不得不卖的卖点。那接下来这一次回档下来啊，像今天已经回档下来了，它的买点在哪里？这六档股票都是非常热门的股票，如果你有在操作 ETF 的话，那如果你没有操，你也没有操作，我们也是希望你也是要看参考一下嘛，对不对？反正这么精彩，市场大家一起来参与嘛，你了解我意思吗？那大盘来讲，我跟各位讲哈，我重复跟各位讲，不是泼各位冷水的哈，没有人可以告诉你8750是底部，你不要开玩笑。你千万不要误以为8750一定是底部，你不要开玩笑。我丁超也没有说8750不是底部，我从来没有这样讲。但是我是希望你反弹的时候要先站在卖方，回撤再来买，至少它是个区间操作嘛。那懂得买懂得卖才是大赢家嘛。那广告时间好好把握，等一下我跟各位讲的一些事情。那把时间交给主播，谢谢。好，今天在这个现货市场最新的这个买卖超，外资是小卖了1.4亿，投信是站在买方哦。更多的分析锁定我们的节目，感谢收看，明天同一时间再会了，拜拜。